不是医学上，是事实上就是全盲。不知道为了什么，忧愁它围绕着我，我每一天都在祈祷，快赶走爱的寂寞。那天起，你对我说，永远地爱着我，千言和万语，随风旁白哥抱抱，天天开心。女星双眼全盲消失十年，好歌喉一前夫一秒哽咽，甜蛙喷泪。你敢知影？今仔日是上重要的日子呢。是天天开心女星黄小金淡出荧光幕，她走出来分享人生多坎坷。在9年前，大中午太阳折射到报纸，然后反射，哦，我的眼睛出了状况，然后去医院的时候打了针剂，然后从此眼睛就毁了。3个月到半年的时间，我就看不到了。不是医学上，是事实上就是全盲。女生会比较理解。MC 来的时候，我都不知道还有这样子，我不知道那个痛苦了。那这是医疗疏失吗？我不敢说。我没有去做手术，所以我没有破坏眼球。我是因为压迫神经，神经萎缩，但是神经毕竟是有可能的。为了明天，那我每一天都还是做200个深蹲，还在做运动。我希望我的视神经能够自己活络起来，虽然很慢，已经9年了。因为以前工作有赚钱，我有房子，我把房子卖掉，所以就吃老本，基本上是没有所谓的残障补助。那国民年金是因为以前有缴国民年金，所以他的那个所谓的重残，哦，那可能就是一个月，5000。雄心气功一定天龙啊！哎，黄小金出过唱片，当过主持人，歌喉好，口条佳，怂恿他清唱一曲，没想到牵出更悲的故事啊！不知道为了什么，忧愁它围绕着我，我每一天都在祈祷，快赶走爱的寂寞。那天起，你对我说，永远地爱着我，千言和万语。为什么唱到这首歌会哽咽？想到老公，完全没有看见9年了，都是他的先生嘛，可以讲来照顾他。那可是他的先生去年的时候，虎年喜尊翁心福，他3月的时候中风，对，然后12月的时候二度中风，然后他瘫了，瘫在床上，我眼睛看不到，我还照顾他。其实他是我前夫。我跟他认识18年，结婚离婚半年之后是就是在一起而已。像我跟他后面的这段时间，不止后面我不 OK 的9年，在前面争吵的那段时间，我都还是很欣赏他，所以想到他会难过。那你现在生活可以自理吗？有没有人帮忙？我跟弟弟住在一起，那他们下了班之后会带晚餐来给我，那早餐午餐我就吃饼干喝咖啡。其实是可以的。哎，真的蛮乐观的。 Fighting 三立娱乐新闻，谢谢报道。